各位观众好，那现在我来测试的是日规的一个 CB1000 啊，那它有安装的原厂的快排，那我们先评估一下这个原厂的快排如何啊，如果它还不错用，那我们当然就留用。
各位观众，那这台日规的 CB1000 已经装上了 Racing 电脑了哈，那我们还是维持原厂的快排哈。加了前段歇，结果呢就是那个起步啊非常的软弱无力啊，然后整个呢你会觉得这个动力啊它没有办法进行的出来，就是有点在那边好像在那边发抖一样啊，但是现在刚刚这样一小段冲出来就觉得不一样啊，哇有差有差。前段管踩下去啊，虽然这个震荡真的非常好听啊，但是这个起步啊，起步区啊那边牺牲掉它的这个动力的反应，这个就有点比较不好接受了哈。我觉得真的改了这个电脑，真的，哇，脱胎换骨了。下来试骑的时候觉得他生病了哈，觉得他生病了，那现在呢觉得他嗑药了，哇差很多，这个我相信这个车主应该会非常满意。好，那原厂的快排呢就是不要太 RV 用啊，基本上也不错，我们评论呢都是非常客观公正啊。那当然了，快排的使用它本来就有一个试用带，那你要要求它这个所有的转速区都要能够很好用啊，基本上这是要求太过完美。那原厂快排的试用带基本上它不会让它不需要你太低转速。反应呢差别很大，那这台车呢它
装蝎子馆，所以说刚好这个Street Bike 它有跟蝎子馆合作，有出了对应的那个蝎子馆的流程。那它因为又是采用 Racing 版本，所以点火脚的部分呢，我们也还可以再让它动点手脚啊，让它能够把它的扭力啊更快的发挥出来。就比较没有这个问题。